今天给你办一个婆婆丁啊！妈呀！哦，这又是啥呀？这是呀，얼마전나这小婆婆丁就开完花白花以后，它就落到那儿了。얼마전지 몰라，我就为了挖这个4点钟起来，但是它不亮天呐。这都是自己挖的呀？ 그래， 엄마 이거挖했어。봐라。秋天还挖吗？哦，秋天也挖，但是哈，那个苹果梨底下的不行啊。1시간 캤어。我以为就春天吃呢。对呀、我以为春天秋天的婆婆丁更好吃。哎呦我天！你快点宰，我晚上给你拌，你吃吃看看哦。人家的小孩想吃这样的都吃不着，你那谁家小孩想吃这玩意儿？伤那么谁？你给我说出来一个人的名字，谁家小孩想吃这玩意儿？谁？有谁家？正经人喜欢吃这玩意儿的吗？小孩，哎呦年纪不大的啊， 가그냥빠가나지새끼그냥잔소리는많아가지고 还能愿意吃这玩意就儿吗？不给你做肉，你能就挑刺儿？哪有这样孩子呀你？怎么宰呀妈呀？这样啊，요리 했어요。요거만 요리 뜯으면 돼。 哦，这快结束了，你快点那啥呗，你烧一锅水，放多少水啊妈呀？放一半往上点。烧一下水啊！怎么好像我变成我做菜了呢？挑了1个多小时，扔了一半啊！你妈搁那阿家，给的还是么大毛能个呀？脑袋疼，看这玩意儿脑袋都疼。 그냥빠가나이지새끼그냥 저 얼마 건강한 건데 니 엄마 봐라 맨날 얼굴 열이 뽀들뽀들하잖아. 吃婆婆丁吃的挖菜。 그래， 我就吃这样的。哎呀，你要你那么说，那明星得天天吃婆婆丁。别打针得了呗，吃婆婆丁天天，身体还好。 야 진짜 행복하지. 1시간에가 이만큼 캤다는 자체가 그냥水开了啊。哦啊，15毫升2勺啊。哦，盐두 개 넣어야 돼 이렇게。 大粒儿盐。大粒盐，都给它倒里头，哎呀妈呀！就不用洗啊，烫完了洗就行。哎呀，这大盆儿，这大锅多好啊！嗯呐，这大锅呀，祖传给我的，橱窗里有啊。这我的话，你咋说是装用呢？咋这么不适应呢？哎呀妈，他们说买这个大锅太好了，这大锅呀，一蒸般包子什么的哈。这大锅是一般用不着，用着就是办大事儿啊妈呀！这家伙秋天采婆婆丁，办婆婆丁，真闹挺。快冬天了， 너는 엄마가 부지런하게 까는 이런 소리 하는 거야. 야, 딴 집에 엄마도 이런 거 캐지도 안 死 한다. 拉懒的那个啊。 마장 놀지 엄마는 마장을 노나 뭐를 하나? 你别说，反正，就是喝点小酒呗，没毛病。对，喝点小酒，这不就这么开了吗？哈，开하면 이렇게 건져。 哦呦，闭了，闭完以后，这瓜这先倒这凉水里啊。瞅着真闹挺嘛。 그냥 아우야, 엄마 오늘 아침에 새벽에 가 캤는데 니 좀 그냥 你让我背着良心说好话，我 그냥 今天这就热不热？我是呼上去，你知道不？你呼不还得你赔吗？也对哈，不能打，这就好了啊！哎呀，快来！哦呀，이렇게 많다呀！冬天的牛肉，那个酱牛肉婆婆丁啊，就是把这个烫完了以后给它晾完了就是行了。哎呀，就成黑色的。就唯一一个跟婆婆丁组合能吃的就是酱牛肉婆婆丁。哎呀，多好哈！呐，好。 야, 한양지 해놓으니까 얼마 안 되지. 再过2月，再过1个月就都冻上了。 그렇지. 彻底跟菜就再见了妈呀！太白香。我太高兴了妈呀！ 그냥 니, 그냥 哎， 한 번만 더 얘기하래. 别动手啊！我真能讹你。 你咋讹？咋个？我躺地上讹呗！哦呀，你我躺地上我还得打个110呢，我还得。 오야, 그러면 댄스台또 나오겠다. 妈妈和儿子拍视频，把儿子打地下了，那得上新闻了。然后索赔3万块。这个也得洗4遍的2个8遍呗。 8遍，4遍不行啊，这土太多呀。那么老多，烫出来就这么点儿。哎呀，来，所有的食材都在这儿呢。妈呀，你是给它洗秃噜皮了吗？洗秃噜皮了，洗秃噜皮。再来2刀，来几刀啊？이렇게。 이거 고추장 넣고 참기름 넣고 그냥 밥 비비면 끝내준다니까. 哎呀，听着都美呀。
但是还得有苦味儿，闹挺。这样抖了抖了啊。葱一直좀 썰어야 돼啊。好嘞。마늘 좀 많이 넣어야 돼. 됐어. 더放里头. 우리 아들 맛있게 해줘야지. 맛있는 거. 맛있는 거지. 15毫升的2勺啊。这个多， 소금 이거 하나 넣어야 돼. 이거盐. 完了海鲜酱油4勺. 别看这样，它量挺多的。白糖3숟가락啊。这个香油啊，我们今天舍得我放2勺。这香油贵呀，妈呀！贵，所以放2勺嘛。다시다1숟갈 반1勺半。青梅汁，我放3勺啊。安女士的秘方青梅汁。哎呀，我妈在互联网横空出世之前，大家都不知道青梅汁是什么。紧张，现在都这帮博主都不知道什么叫青梅汁，现在青梅汁2勺。这秘制辣椒油4勺。安女士把秘制辣椒油。哎呀， 그냥 그리고 이거 갖다 이렇게 싹 닦아. 呐，擦完能有钱。 부자 되는 거야. 好好过日子，该省省，该花花。对，骑自行车上酒吧。你别老埋汰我。你是穿貂挤公交。这样啊，大自然给的，你说这多好啊！大自然给啥了？你不自己去大自然挖的吗？是啊，你这都没弹药的一个얼마나 좋은 건가고。 有这功夫，大早上4点钟去采那个啥，要我就多睡一会儿。睡不着啊，关键你等我这个岁数你也看吧，你也睡不着。先别给你一口了。那你快吃吧。我先来一口。真闹挺，看那玩意儿。먹어봐라。我可以不尝吗，妈呀？尝。哎呀，好吃。哎呀，越嚼越苦啊！哎，苦吗？一点也不苦。哎呀妈呀！ 맛있겠지？ 又是苦哈哈的2天，整不好他这2天我妈还得采。哎呀，采完了我晾。快过去吧，赶紧下雪吧。晾完了我过年冬天我给你做酱牛肉，行吧？真闹挺。这个行不行？哎呀，带劲不？带劲。有没有不长婆婆丁的地方啊？你咋的了？你这孩子今天？等你岁数大，我强行给你搬那头去。我这血压都高了，你这过年8个男的，带不带劲？带劲。爸，婆婆丁母亲완성됐어요。